在 ASMR 桌面音效。如果你要问我为什么能够听清那么多的蛋仔音效，那都将归功于我佩戴这款南卡开放式耳机。首先，在声学品质上，它有着自研的 Bass 3.0 声音单元，智能补偿音质曲线，声音细腻真实，人声清晰通透。其次南卡开放式耳机完美解决了普通式耳机塞耳堵耳的问题。佩戴普通耳机长时间听歌或打游戏，会使耳朵感到堵塞和不舒服。而咱们的南卡开放式耳机不入耳不伤耳，可以有效保护听力，并且在研发过程中深度贴合人体工学记忆设计，精准适配人体耳道，佩戴极其容易，一开一推，丝滑佩戴，